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扭转乾坤，一个通往马虎大门的频道，阅股无数，通晓股市里的点点滴滴，就从这里开始。上一支影片，小编我为大家分享了一家业绩、基本面、技术面和股息都非常好的公司 PCCS， 股息甚至比蓝筹还来得高，而且就在影片公布后，股价也马上涨了 11.26%。有兴趣的朋友们记得回去观看哦。那今天小编我将会来为大家分享一家大股东出票后，股票反而迎来反弹的公司。而且这家公司里的新进大股东也都是卧虎藏龙。那开始前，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们记得订阅、点赞，并把这支影片分享出去哦。想要加入我们的朋友们，就在这里加入我们，为你们实时更新。那今天小朋友我要来分享的这一家公司就是 Inflex， 他们是一家从事设计以及制造自动化机器的上市公司。除了前景具有发展潜力之外，更重要的是他们近期内受到公司最大的股东完全抛售股票。一般来说，发生这样的情形，公司的股价通常都会一泻千里，因为这会被认为是股东对公司失去信心。但是 Inflex 却反其道而行，股价不跌反升。所以今天我们将来为大家娓娓道来其中背后的玄机。那我们首先也先来介绍 Inflex 的公司背景。Inflex 是在2019年在大马 H Market 上市的公司，主要业务分为两个部门，那就是制造业务 Manufacturing 和分销业务 Distribution。 那我们就先来说说制造部门，他们主要是从事自动化机器的制造，提供由设计到制造、组装、测试、调试和生产投入的一条龙服务，同时也有涉及设计和制造金属面板和框架，以及精密零件 metal panels and precision parts。此外，他们也提供维护和技术支持服务 maintenance and technical support services， 以及提供数据管理系统 data management system。而之后，分销部门则是负责分销和代理自动化设备的软件和硬件，其中 Universal Robots 是机器人制造公司，类似于 Panda 的 iArms， Digital 和 Minitab 则是提供软件、电子和机器人的解决方案。那大致上了解了他们的业务之后，我们也来看看他们的业务分布。 Inflex 的业务中心主要都是在马来西亚，根据他们2021年的年报显示，马来西亚贡献了他们 72% 的收入，新加坡以及菲律宾则分别贡献了 14% 和 11% 的收入，而印度、印尼和其他国家的业务则只一共占了2%的收入，而其中84%的收入都是来自于制造部门，之后分销部门则占比了16%的收入。那接下来我们也来看看他们的财务状况。Inflex 营收方面，最近似乎有了稳定下来的迹象，自从2021年第二季度蒙受亏损后，直到目前也已经连续四个季度都有盈利。那我们就来看看他们这一个季度的业绩表现。收入方面是从上个季度的24个 million 小幅下降到了这一个季度的23.2个 million， 也就是0.8个 million， 大约3.38%。而盈利方面则是从上个季度的2.9个 million 上升到了3.4个 million， 也就是0.5个 million， 大约17.28%的涨幅。至于盈利率，则是从上个季度的12.38%上升到了14.88%。而主要原因是因为厂房的运作之前受到疫情影响，而目前已经恢复正常运作。那之后资产方面， Inflex 是一家净现金公司，不但坐拥着69个 million 的现金，而且没有任何贷款，财务状况也可以说是非常强劲。此外，我们可以看到与去年同期相比，这一个季度的现金流入整整增长了47个 million。 除了因为收入按年大幅增长之外，其实主要原因是因为通过发行新股而从中筹集到了31个 million 的现金。那说到这里， Inflex 的基本面其实看似不错，但是我们拿其他同行作为比较之下，像是 Panda、 SFP Tech 等等， Inflex 的营收表现与他们仍有不少的差距。那么这一家公司到底有哪一些值得投资者关注的点呢？那就是我们开头所提到的 Inflex 最大股东的股票抛售事件，而那一个股东也就是 Dato Awang Daud。 那这一个故事就要从2020年说起。作为 Serba Dynamic 的联合创始人 Dato Awang， 当时收购了 iStone Group Berhad， 也就是 Inflex 的前身的26.98%的股权，或3.3亿股，
并担任 Benflex 董事会主席。但是在两年不到的时间内，纳杜阿旺就开始在2022年的1月大幅出售 Benflex 的股份，并直到9月13日正式出售完所有的股份。我们从图表可以看到，纳杜阿旺开始出售股份时， Benflex 的股价也开始一蹶不振。不过这其实也很正常，不管任何公司，当最大的股东大幅出售股份时，难免会导致市场有所猜疑或失去信心，而影响股价下跌。可是当9月13日纳杜阿旺正式完全出售全部持有的股份后，股价却开始反弹，当天就获得大约19%的涨幅，升到 15.5 cents。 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发生呢？其实也可以表明了投资者反而更乐于纳杜阿旺的推出，毕竟纳杜阿旺加入 Benflex 过后，公司的业绩并没有起色，反而下滑。当然疫情的影响也不能忽视，另外毕竟纳杜阿旺也是 Serba Dynamic 的创始人之一，而众所周知 Serba Dynamic 爆出了假账风波后，尽管纳杜阿旺并不是 SC 控告的对象，但相信市场难免会联想到 Serba Dynamic。 不过这都不是关键，因为还有一个更关键的点，那就是纳杜阿旺那庞大的股份被谁接票了呢？这里就是故事的转折点。首先2022年1月21日时，也是在大马上市并主要从事精密部件制造的 Luster Industry Berhad 以2200万令吉从纳杜阿旺手中以每股22 cents 购入100个 million 股 Benflex 的股票，这大约是 8.178 cents 的股权。随后也在6月时通过 Private Placement 以 12.6 cents 再度购买82个 million 股，这时他们就一共大约持有 12% 的股权，而加起来平均价也大约在17到18 cents。 那你以为这就完了吗？当然不是，这时就来了一位更受市场青睐的收购者加入，那就是另一间上市公司 Panda 的前老板 Mr. Chua。 而 Mr. Chua 确实大有来头，除了担任过 Panda 首席执行官兼执行董事外，他目前也担任着我们刚刚所提到的 Luster Industry Berhad， 并被任命为执行董事，同时他现在也是 Benflex 的执行董事。那 Mr. Chua 也是在6月以 12.6 cent 购买82个 million 股，随后9月份时再以 10 cent 入手50 million 股，最后 Mr. Chua 以11到12 cent 的平均价格一共持有 Benflex 98 cents 的股份。而他的加入也无疑是为市场打了一支强心针，因为他在 Panda 的丰功伟绩不容小视。当时他加入 Panda 的股价也只不过在 15 cent 左右，直到如今 Panda 已经变成了科技领域的佼佼者，业绩表现在这几年不但进步神速，股价目前也在4令吉，而高峰期股价甚至在去年一度接近7令吉的水平。因此 Mr. Chua 的加入相信将会吸引以及提升不少 Benflex 投资者的信心。此外，清新的主席 Dato Sri Chalbendek 也入股了20个 million Benflex 的股票，也就是大约 1.48 cents。 而这一些大佬的加持也让小片我关注起了这支股票未来的走势。那说完了他们那么多的利好，也是时候来说说他们的利空了，那就是 Benflex 其实从过去到现在一直都有过于依赖单一客户的风险，而这一个客户也就是与 ADAMS 终止合作关系，并导致 ADAMS 亏损以及股票暴跌的家电龙头 Dyson。 不过根据 Benflex 2021年的 Annual Report， Benflex 表示目前主要客户占了 42%， 比起去年的 69% 的占比是有了明显的减少，因此也说明了 Benflex 也在积极的改善着依赖单一客户的风险，那投资者们可以继续留意这一方面。那在进入总结之前，在这里也要送大家一个福利，那就是如果你是新手想要开设投资户口，并享有 0.058% 最低水钱，而且享有每年 2.18% 利息回抽的投资户口和良好的服务的话，可以在这支影片的 pin comment 了解更多哦，这样一来也就能节约投资成本，赢在起跑线。那回到总结，随着我们正处于第四次工业革命时代 Industry 4.0， 也就是全世界整体自动化程度提高以及使用更多智能机器和智能工厂的时代改革，因此相信会有越来越多的制造业公司会自动化他们的流程。而且大马财政部副部长 Yamani Hafiz Musa 也表示，马来西亚即将发布的2023年财政预算案将更注重于自动化和数码技术的发展，因此相信 Benflex 也将会受惠于此。然后就是各位大咖的加入也证明了 Benflex 有一定的潜能，而 Luster 入股后也将能与 Benflex 产生潜在的协同效应，像是共享客户群，以 Benflex 能有更多机会增长业务的收入。而更重要的是 Mr. Chua 加入 Benflex 管理层，让投资者幻想着 Benflex 能否成为 Panda 2.0， 毕竟他之前带领着 Panda 创下
的辉煌战绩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此外 ,Amflex 其实一直以来都有意把业务扩大到其他领域，比如说汽车、半导体、医疗、能源等等，而有了 Luster 的资源以及 Mr. Chua 在 Panda 的经验，相信也将会有效的带领 Amflex 完成目标，尤其是半导体领域。而且更重要的是，目前的股价也接近这些新股东的平均价，甚至还低于 Luster， 那意味着什么呢？滴滴滴滴，懂的都懂。那在荧幕前的朋友们，觉得未来 Amflex 的潜能如何呢？觉得潜能无限的，请在留言区打上一，反之则打上二，并留下你们的高见哦。影片的最后也要提醒大家，有些故事用于赞颂，有些用于警戒，自我判断能力很重要，请大家三思而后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把这一支影片分享给你身边的人一起学习。下期更精彩，请敬请期待。谢谢大家的收看。